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东亚奥林匹克委员会 ,ALOC, 在中国主导下，台中市2019东亚青年运动会主办权被蛮横拔除。台中市长林佳龙今召开记者会，面对记者提问，林佳龙表示，过去在冷战时，美国和苏联也是参加同一个奥运，即使不参加也是自己缺席。没看过一个国家透过奥会来去否定运动会的举办。现场记者向林佳龙提问，今年底将在台湾举办的 U19 橄榄球锦标赛也遭受中国打压，短短一周内就发生两次类似事件，对此有何看法？林佳龙对此强调，这不是只有针对东亚运动会，而是针对台湾的国际参与。同时林也举例，美苏在冷战时也是参加同一个奥运，即使不参加也是自己缺席。从没看过一个国家透过奥会来否定运动会的举办，这不只对台湾选手不公平，对于来自九个国家地区的2000多名选手一样不公平。林佳龙指出，大家除了团结以外，也要了解，不是谁说错一句话或做错一件事，其他的人就要被惩罚。在台湾，民主、自由、人权，甚至包括公投，都是国人享有的权利。如果因为这样反过来责怪自己的同胞，他依法行使的权利，这会没完没了。林佳龙也说，我们视为当然的生活方式和制度，每一样都会被对方扭曲干涉。我期待国人从这件事情上，我们要上一课。